嗨，大家好，我是翟先生。有人说我为什么要用液压车去拉菜？因为突如其来的一个疫情，让这个马路上是没有货车的，也没有任何的车辆，所以说我们在少量的东西我们挤好了之后呢，我们是可以用我们自己拎过去这个方式。但有的小区需求量比较大。那我们就没有办法，我们就只有综合考虑一下，用这个液压车，把这个给送到各个小区去。最远的时候，我们一般送到是单程的是2公里，2公里的作用，然后我们送过去。然后，有人说为什么要凌晨送菜？因为这个是，考虑到我们白天还要，集中有限的人力对这个，线上的。一下单的这些顾客进行预约，进行配送。那我们在9点半以后，每天的夜里的9点半以后呢，我们9点10分左右，我们就开始了这个白天我们进行一个小区的集单的这个送货的这个环节了。所以说每次会到凌晨的时候，我们才会送完啊。所以说不是说我们一定要选择凌晨送菜，这是我们这个。工作链路上嘛，是要决定我们这样子去送的。